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好像有点发烧，屋里没有空调，太冷了。我就想跟你挤一块睡，两个人在一块暖和一点。怎么这么烫呀？被真某说中了吧？看来你背地里没上诅咒吧？你等着，我去给你找药。哎，不用了。我从小啊就不吃药，捂严实点，出点汗就好。我发誓，我只睡觉，我什么都不做。那你转过去，转过去。真有你的，打着苦肉计的幌子来耍流氓。我都这样了，我怎么耍流氓？我喜欢你，能叫耍流氓吗？我一直以为你把我当兄弟。就你这勇猛无敌、怀揣绝技的样子，不把你当兄弟都不行。得了，我还是戴个口罩。赶紧睡吧。谁说只睡觉什么事儿都不干的？不知道，不是我说。你再乱摸我，我咬你了！咬啊！可劲儿咬，可劲儿咬，随便你怎么咬。